失智症人口在我们社会当中越来越多啊，那再过几年的话，有人估计会达到现在的3倍之多。有人说啊，这个好像年纪大，这个记忆力不好，好像是一个自然的现象。其实，在加州大学发现，记忆力减退其实不是大脑老化的正常的现象，而是大脑可能有损伤。你知道，我们大脑是非常重要的，年纪老了，我们可以依然保持很聪明啊，很灵敏。我们不一定要记忆力减退，那怎么可以达到呢？首先，我们知道大脑是为什么会老化。那最近几年，科学家发现呢，熟睡不足是大脑老化最重要的原因之一。因为我们人啊，只有在熟睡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脑脊髓液才会把那个里面的毒素冲刷出来。如果你是在浅眠啊，或者是在白天，你这个毒素是不排的，排不出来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因为打呼啊，或者因为这个熬夜啊，而导致熟睡不足的话呢，那么你的大脑可能会比别人老化得更快啊。所以，如果你常常会觉得记忆力减退啊，或者是呢睡不好的隔天啊，会有一些注意力不集中啊，或者是脑盲啊，甚至有高血压的症状的话，那很有可能就是你晚上的睡眠时间啊那个熟睡不足啊。那长久如此的话呢，可能你的这个老年失智症就会提早报道。那怎么办呢？首先，我们熟睡不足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处理。那最常见的原因就是打鼾啊，所以我们不可以打鼾。那如果你真的打鼾怎么办呢？其实呢，你可以去找一个特殊的枕头啊。那你头睡在那个枕头上面的话呢，它会让你的脖子保持直线，那这样就可以让你在睡眠当中，保持不打鼾。那这样有可能就会让你的大脑延缓老化啊，到了100岁还是很聪明，还是很年轻。除了刚才那个治疗熟睡不足的问题以外，还有2点。第一个就是营养，第一个就是放松。那营养我们要吃些什么呢？我们要吃一些 Omega-3的一些好的必需脂肪酸，例如说鱼油马仁油，还有呢要吃一些卵磷脂啊，还有 B 群啊。那这一类东西的话，会帮助大脑细胞重生。另外就是我们懂得要放松。那放松的训练最好的目前是脑波的一种训练哈。那透过训练脑波，处在这个阿尔法波的状态，我们的大脑会保持一个放松，而且是比较容易修补的状态。那这样可能会减缓我们大脑的损伤跟老化。